诺罗呀，你喜不喜欢小朋友？诺罗，不要睡了，赶快起来。今天元宵节。祝大家元宵节快乐。这是最后一只鸡了。圣诞鸡都给你吃了。吃了以后都不会鸡给你吃了。好，来嘛来嘛，给你吃一块鸡腿，吃了就没有了，以后都不会喂给你吃了，喂鸡给你吃了。好香好香。诺诺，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快走了，赶快吃饼了，快走了。洛洛啊，爸比跟你说个事儿啊，一会儿爸比的相亲对象要来，但是他不喜欢狗，而且对狗毛过敏，怎么办呢？你躲下面干嘛呢？啊，躲下面干嘛呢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不相亲了不相亲，快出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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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来了快出来了。我今天就是要打他，下去，他一天不听话，不找他干什么？好了好了，不打他了，不打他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哎呀，不打了，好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。从前有座波波山，长着波波，长着波波。我上山摘波波，给老婆吃波波，老婆吃波波，给老婆吃波波。波波山上摘波波，给老婆吃波波，老婆吃完波波，然后回家波波，给老婆吃波波呀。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又到了动物们繁殖的季节，山林的空气中弥漫着荷尔蒙的气息。哇，好香啊。不给你吃，好，我还不是不给你吃。哎呀，怎么可能没有你的呢？留了的，好，再吃。哇，这么大个大鸡腿！好香。你叫蜥蜴给你吃吗？拿着青春陪你多，最后你却让我输，说过永远陪我笑，你却让我放声哭。你应该减肥啦，好好减肥。奖你一个，好，抱一抱，好。你怎么还不起来？我再睡一会儿嘛。今天我俩帮我靠起来还不起来？我去关门。
罗罗和弟弟玩呐、啊，嘿嘿嘿嘿，好开心。嘿嘿嘿。罗罗，你回来了。过来了。吃鸡，给一个大鸡腿给你吃哈。你每天就说到我吃大鸡腿，都养不起你了，不喜欢你了，喜欢我们这个小啤酒，你看我啤酒多乖，哎呀，不喜欢你。喜欢你，你刚回来就乱拉乱咬乱吃东西，我把你给炖了。给我，今天必须炖。干嘛？你想把它带回家呀？养不起哦。好了，好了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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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么烂，是清蒸还是红烧？把你炖了。